你要跟妈妈去出差，对不对？你在这里玩什么呀？这刚好能装下你。你记不记得你小时候是坐飞机来妈妈这里的？记得吗？哼，不想回忆起。你在玩什么？妈妈好想带走你啊，哥哥也想带走，但是哥哥太胖了。嘿，看到什么啦？妹妹，你在捣什么乱呀？咕咚也来啦！咕咚，咕咚对妈妈收拾行李并不感兴趣，还是妹妹乖，妹妹，妹妹，妹妹，粉丝，妈妈看看你的小脚脚。哎呀，打我！粉丝，粉丝，不要啃拖鞋。粉丝，你是脚臭女孩吗？嗯？你喜欢啃拖鞋是怎么回事啊？粉丝，我要把你带走啦！我把自己拔起来了，你不想跟我走呀？没事，妈妈收拾好啦，我最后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你跟不跟妈妈去啊？哼，不要看爸爸，你跟妈妈去吗？去上海？去不去？